大家好，我是宋子文，今天要来跟各位讲一下，在4月3日，台湾发生了近25年来最大的一次地震。虽然灾情没有25年前的921大地震那么严重，但是有一件事情也值得提出探讨，那就是在地震发生之前几秒钟，在台湾有超过一半的民众，他们并没有收到由气象署所发出的地震警报手机短信。因此许多民众就质疑，为什么这次地震这么严重却没有收到任何地震警报呢？过去常常有一些地震并不强却一直收到警报，而且一连发好几则，甚至形成了干扰。那到底为什么会这样呢？气象署后来有解释，因为这些都是根据仪器测报所预测的。如果电脑预测这个即将发生的地震，它的规模和震度没有达到一定的标准，就不会发出手机的警报。那只能说这一次的地震在电脑预判时候可能跟实际发生的震度有所落差，所以就没有发出手机警报给多数的民众。气象署的这种预报跟发送系统当然是有分区的，它会针对不同的区域去做可能震度的预判，某些区域预判会超过一定的震度就发出警报，某些区域如果预判不会有达到那么高的震度就不会发出警报。这就是这一次4月3日许多人没有接到地震警报的主要原因。但是为什么会有这么多民众感到不满而抱怨呢？正是因为在今年初，也就是2024年1月大选投票之前，民进党政府只是因为大陆例行性发射卫星而一连发送了4次警报，而且用的字相当模棱两可，让人还以为是发射飞弹。民众对于这一件莫名其妙的事，基本上还是记忆犹新。当时大陆发射的卫星还没有出东南沿海，就已经升空高度达到大气层，在大气层之外越过台湾上空，这样也要发警报。民进党这种手法就是想要影响台湾的民心，为他们的选举营造有利的氛围。根据国民党的参选人侯友宜的副手赵少康事后的讲法，他们内部做的民调，把发射卫星当作发射飞弹来发手机短信，这件事情确实让侯友宜的民调下跌了不少。所以民进党过去确实就是有利用发警报来试图影响选举的记录。所以这一次多数民众没有收到警报就觉得很奇怪，是因为没有选举所以你就不发了吗？过去的误判都是把实际比较轻微的地震误判成比较严重，到处乱发了很多警报。这一次是把实际比较严重的地震误判成比较轻微，有这么巧吗？从科学的角度来看，确实有可能那么巧。但是民进党的立委李俊宪事后在帮气象署缓颊的时候，说出了一些不适当的话。例如林俊宪说，民众要检查自己的手机设定是否有问题，是否把接收警报的功能给关闭。这个当然是极少数人确实可能会关闭，不过绝大多数人不会做这样的事。气象署说是预判未到标准，所以未发，这样就算了。林俊宪不需要在那边加油添醋，自己扩大解释。甚至林俊宪还说，如果什么地震都要发，那没完没了，也会花很多钱，也会扰民，并不是这个意思。这就是无限上纲，民众要求的也不是这样。台湾一年有感地震可能几百次啊，当然是要经过某些标准才要发，那只是标准的拿捏问题啊。气象署自己也坦诚会在检讨精进
并不是像林俊宪说的大大小小地震通通都要罚。因此这样硬凹并不是一个正确的做法。不过民进党的双标也不是一天两天，没有比较就没有伤害。选举时兴高采烈的连发好几则所谓卫星飞越上空的警报，现在大地震发生时，多数民众没有接到警报而有所埋怨，民进党也不该反过来检讨民众的心态。气象署当然是民进党政府底下的直属单位，但是多数的官员还是事务官，做出事后的解释说明，虽然民众不能够满意，但是勉强还是可以接受。整天在搞选举的政治人物就少说两句。今天先讲到这里，我是宋子文，我们下回见。